我是要讲到是有关于健身房这件事情，因为我觉得现在健身房要招揽那个会员哦，他们的这个空间都打造成非常夜店的感觉，让这些型男美女都可以像跑趴的感觉。那我一直会觉得说，其实国标舞之外，我认为健身房也是很容易散发出费洛蒙那个地方。为什么？大家仔细想一想，你们在做健身的时候有一些动作，譬如说，你知道我曾经看到就是教练跟女学员要拉筋，腿要靠在就是他的这个肩膀上面。观众看不懂了，来，洪大哥来，把它靠在主持人身上。洪大哥来一下，就是要这样子，然后他就是可以的，他就整个就是要这样说，来，在下面一点，来，教练好酸哦，不行了，没有在下面哦，你可以，然后那个汗就会啪啪啪这样滴下来啊，这是第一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就会觉得说是不是有那个 feel， 有 feel 啊？你们会觉得这个动作引人你刚才还不是才刚开几分钟前才讲说。在国外的人都是很礼貌，都是运动嘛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都是要大家自由心证。哎，有遐想人就会有遐想，没有遐想人就觉得哎，这是很健康。哎，奇怪，你在健身房听到跟看到的，跟我在那个片子里面看到的，因为差不多。因为我觉得好酸哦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是要看地区那个先自己被剪掉了。那你知道之前还有网友在那边偷侧录说健身房发出各种的声音，老实讲，我不说，我不夸张哦，大家还问说，这个音效还蛮好笑。这个是哪里出来的？我在旁边听，我这边健身，我想大家，那到底在干什么？而且很多健身房的厕所或淋浴间都有发生过性从今天开始，所以不健身房应该其实散发出的声音，你流汗、费洛蒙那些说哦好酸，赶快下去，然后跟着的声音，大家是不是？难道没有真的？哇，然后还有坑，然后那种在练那个举重坑，然后然后坑，然后男生女生都是人，就一下非常那种僵。